圣诞节意义就是爱甲分享。台南大运动百货今年伫迈向16档的圣诞点灯，经难得是甲公部门合作，其中委托新家里钱义卖所得转化成公益基金来买无人无人机，送予10间偏乡的国小，互因开拓眼光有无同的学习。远东集团董事长徐旭东甲总经理徐雪芳嘛亲自送出运动的背包店好礼，要互学生满满的祝福甲温暖，场面温馨。今天不但是创造经济奇迹，今天耶诞点灯徐董事长还率领所有我们远东集团的好朋友一起来做公益，来善尽企业的社会责任，一起来向国军致敬。一起来向我们大朋友小朋友来证明我们台南市是有爱的城市。1年了，我们要快乐一下，灯亮亮，大家有这个高兴的这个程度。那尤其是小孩子们，他1年呢，到年终的时候，他应该也要被热烈的鼓掌，热烈的 push 他们向前走，然后要希望他们更努力，对不对？对。公益圣诞点灯嘛，因为各界企业的爱分享，才当持续推动，所以市长会长嘛以颁发感谢状，期待未来有更加侪企业投入社会公益，互台南成为有温暖的城市。会中小朋友嘛回送家己签名的卡片，由黄市长甲市董事长代表接收。而最后当头戏就是点光15公尺高的圣诞树，将活动炸得上高调。今日新闻军级采访报道。